说明会办了800多场。我也问了，我问卢市长大概1800多遍，他也没有回应过我。你觉得我明天问他，他会回应我吗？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一直主张说应该要让我们两个有交叉结论的机会，但他一直不肯。因为我在媒体上，我想至少问了1000遍了吧，他从来没有一个问题愿意，他只会回答谢谢。我今天刚刚问的问题有够多嘛？哦，我问他我的每一个福利政策，他有什么想法？那他的做法是什么？他会回应我吗？所以明天的这个明天的政见发表会，我并不会抱持太大的期待，而且媒体都揭露嘛，这个提问人是所谓这个验友嘛，所以我讲过，我不想要先入为主去设定这些专家学者是什么友啊，是验友或者是什么党友，我不去做这个设定。但是我明天会好好的检视他们所提问问的问题是不是客观中立，我也请台中市市民共同来监督明天这些所谓专家学者他们所提问的问题